Hello，各位好，我极度不专业。然后我们现在这台野狼要换刹车皮。好，我们先看这边，镜头拍得到吗？拍不太到。就这边啊，刹车皮可以看到已经基本上是磨完了嘛。好，看不到，拍不到。好，这样拍得出来吗？大概就剩后面刹车皮了，然后还有后面的那个。那叫什么？后面的那个这叫什么？我真的不知道。刹车皮已经磨完了啦，对啊，然后对，然后现在就开始换刹车皮。然后换刹车皮的话，我们前面这个12号的螺丝要先松开。哎，不对哦，这边的螺丝要先松开。那野狼的话，外面这个盖子啊。外面这个盖子用内六角的，这个防尘盖，防尘盖拿下来之后，这边螺丝要先松。松开之后，12的，哇，少拿一只10号。那接着就可以把卡钳拿出来。你可以看一下这个刹车皮已经是磨完了哦，看得到。那这个卡钳活塞这边啊，我们之前有清过，然后稍微检视一下，也是还算干净。等下就直接压回去。我们压回去就是用这种一致的起子啊，这样把它压回去。进得来吗？看看有动静吗？没动静，没动静的话要开盖了。这边这样子推不回去，上面的这个盖子要打开。刹车油可能已经满到上面了。那这样子都推回去了，把这边螺丝松下来。
像是破掉了，很薄了。然后另外一边磨，它是原本就动吗？没有，我在挖的时候，它那个太薄，直接破掉了。你这个固定销这边啊，先擦干净。抹一点点薄薄的黄油就好了。这样子刹车会比较顺畅，比较不会卡住。好，这次换的就是我们这个 Frendo 的杜邦合金了。看新旧厚度的差异，这样看不到了。这样，有，完全磨平了。对，这完全没有。好，那接着我们刹车就来安装刹车皮。那它刹车皮就这样直接放进来，啊，面对面直接放进来。那装这野狼的就是要对这个洞，好，这边洞要让，因为刹车皮这边有2个耳朵嘛，那这个洞要跟这个锁点对到，那就是把我们这固定销插进去，这个像推到这个地方啊，代表是已经穿到对面了，这个也是。这样就到对面，就可以在这边看到。先锁起来。奇怪，这边稍微锁紧就好了。那这边可以看到嘛，所以说中间这边有个缝嘛，这就是我们碟盘要放的地方。那所以说，如果有些人装完之后，它这边2片是粘在一起的，要把它分开。好，那碟盘就这样直接顺进去，好，这样就可以了。然后把螺丝收上去。好，那接着我们就是太慢了吧？还算可以了。
拉刹车，把活塞推出来，拉到有印就可以了。太慢了。再把我们的盖子盖回去。刹车有露出来，这个地方有露出来，就是说等一下刹车有碰到的地方，我们都要用水冲过，不然漆会掉。好，那以上就是为各位介绍怎么更换野狼的刹车皮，拜拜。